固体没有改变 ，μ 就等于 tangent 的 y， 而且 μ 又等于啊 tangent 啊西塔，所以 y 就等于啊西塔，对吧？所以只要两个物体它们的性质没有改变，就是种类没有改变，摩擦角跟静止角就会怎么样？一样大。有听懂的请举手。好，手放下，好、哦。